哦，那我们有觉得就是说，肯定应该是都很好玩，哦，所以我们就从最南端哈，也示范一下我们这个旅游是可以开始来做。不过也许是我自己很想去了哈，很久没有去了哈。部长你好，我这边想请教关于这个周末，指挥中心的记者会将移师垦丁，那是由这些指挥官们带头示范旅游的部分，可以帮我们说明一下吗？谢谢。我们有列了一个哦，有列了一个行程呢哈，应该是会照着这行程跑。不，你要知道，我们礼拜六去，我们的目的是什么？我们目的就是说，以前我们都讲过，就是说在垦丁啊，在那时候我们大家就认为太过于拥挤哈，而让那边的商家对那时候的一个好的一个收益哈，突然就减低。哦，那我们有觉得就是说，肯定应该是都很好玩，哦，所以我们就从最南端哈，也示范一下我们这个旅游是可以开始来做，那也可以代表说，肯定是很值得去的地方。不，也许是我自己很想去了很久没有去了哈。不过也邀请我们的记者的李四先生，如果有空我们的名额有限，报名请早